大家好，我选用的成语是欢天喜地，因为我最想过的中国节日就是春节。自从开始学中文，春节就时常出现在我的身边。在课堂上，老师教我们念小孩小孩你别馋，过了腊八就是年，给我们讲年兽的故事，带着我们剪窗花解胡子。每年在市中心的广场上还会有舞龙舞狮，那真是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，红旗招展，人山人海呀。每当我惊叹原来春节是这样的，老师们总会笑着说，这还不算什么，你要到过中国才知道什么叫欢天喜地过大年。因此我十分向往能到中国过一次地道的春节，逛庙会、买年货、扭秧歌、斗锣鼓、蒸年糕、包饺子、赏花灯、看春晚，重点是一定要吃一顿丰盛的年夜饭，要是能收到一些红包就好了。在这里我给大家拜个早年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龙腾虎跃，如虎添翼，虎虎生威。谢谢大家。